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今仔日来讲，离台语的日常对话，无意中常常会讲到的语词，挺好，挺好。台语教典讲，挺好，若做连接词是以便的意思，若做副词是可以、得以、大可。你袂安尼伤贵啦，甲你买一斤，挺好甲头到迄担买3斤咯。俗语讲，好人凊头，食袂过喉。你挺好去探听看咧，我做生意真实在，绝对袂食凊头，乌白讲好。阿好伯啊，出海掠鱼，大船入港，佮掠到一尾真大尾的乌昂床，这声肥咯，挺好食甲当尾咯。我真爱食肉酥，只要有肉酥通配，白米饭挺好加白滚啊碗。挺好的挺好，华语的等待、等候，等到某个时候，台语讲挺好。大家拢咧挺好顶时指派工课，才要采取行动。你爱行较大发力，头前有一大群人拢咧挺好你。趁百货公司咧拍折，先去甲底裤扎啦买起来，挺好明年的热天，才摕出来穿。今仔日的台语字挺好，挺好。实在真趣味。